干嘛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没干。你怎么就脱了？你怎么也脱了？哦，热呀！我感觉那个路人看我们会觉得很奇怪，这边有两个裸男，我靠！干嘛把我衣服脱了？我把你衣服脱了，脱我衣服？我脱你衣服啊！变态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离线玩家。你们两个为什么要鞠躬呢？什么意思呢？向观众朋友们表示问好啊！欢迎来到离线玩家 online 的频道啊！最近长沙的天气终于是回归到了夏天该有的水平，夏天嘛就要火热一点。哦，方便你脱衣服是吧？哦，我懂了。对。本期呢是一期夏日复评，复评的规则呢就是在之前的使用中表现比较好的机器，但是没有在30度以上的气温中使用过的，我们拉出来，在夏天再给他们溜一溜。OK。但是在这个中间，我们可能还是会有一些之前查漏补缺的机器，好吧？我手上的这台呢是之前表现非常好的红米 Turbo Max 天玑9500S 的处理器，9000毫安的电池。哎，身经几次猛战的老将啊，真我Neo 8呀！骁龙8 Gen 5的处理器，然后是8000的电池，比你小一点点，但是也比较大了，好吧？我感觉你8 Gen 5在夏天可能会露馅。那不一定啊，今天10评走起，好吧？外观上也没有多说，但是比你们多一个长焦啊，就是0到1的区别，好吧？但是你牌子都没了。啊，那不管，这个音容犹在，好吧？这俩一个0，一个1，我瞅不准他俩沾边，好吧？我手上呢也是老东西了，1加 A46，这是第3次拿出来用它了。主要是这个机器，我们之前的评价还挺好的啊。骁龙8E的处理器，我感觉是正好的，电池稍微差点，7800毫安时。反正这3台手机都是我们之前体验过用的比较好的，所以今天把它们3个拿出来一起 PK 一下，并且价位也比较接近嘛。然后要跟大家说一下，今天呢，现在已经是33度的气温，体感已经是多少？38度。看他的衣服就知道了。我以为这是汗啊，不是汗露的，他没有这么大量啊，什么玩意儿？不想拍你们两个今天。那么相关的手机设置以及我们的流程已在中屏的某个地方呢，大家如果喜欢我们视频，不要忘记了一键3连加关注。那我们赶紧开始今天的使用吧。现在还是王者，作为最高120赫兹的屏幕，成功拉低了2位绿场选手的水平啊！我们统一都开120加最高画质，开打吧。哎，等会儿，但是我是165的屏啊，哎，谁不是165的屏呢？谁不是啊？闭嘴！在进游戏这个界面，给大家看一下他们3台手机的亮度，是中间这一台 Turbo 5 Max 会比较高一点啊，其次的话是真我Neo 8，1加嘛，对吧？经典。165有什么用？调亮调。165有什么用？开了120啊165有什么用？开了120啊165有什么用？这个50%音量效果呢，就是从大到小，最小的是谁大家都知道了。对，最小的嘛，对，反正这边是最大的嘛。对嘛，最大的。你今天就那么积极的要说嘛，对不对？这把游戏打了7分钟啊，发现这个 Turbo 5 Max 降亮度了呀！你刚不是很嚣张吗？你刚不是很嚣张啊？嚣张7分钟也是嚣张，降！我们一开始是拉到了一样的亮度的啊，你看现在中间这一台确实要暗一些啊。哎，等一下，你的 Ace 好像也不亮了。我对着这边按，当当是挺亮的。哦，朋友们，本来是想把 Turbo 5 Max 啊那个亮度给拉高一点，它发现它的亮度条已经满了，所以呢，其他2台现在调到跟 Turbo 5 Max 差不多暗了呀。你不是很嚣张？就嚣张，7分钟能嚣张一会儿是一会儿。7分钟够了啊！够了，打了9分钟啊 ，Turbo 5 Max 锁90帧了。哎，你不是很嚣张吗？啊，你还死了？哎，你怎么办呢？哎，不说话了？哎，震惊，呆了。等会儿再嚣张，嚣张不了。你们2个有问题没有？一点问题都没有啊，我这里网络很好，非常的稳。狂妄模式就回到120了啊。OK， 继续嚣张。那你亮度呢？你亮度起来了吗？没有。打了快19分钟，我的1加也坚持不住了，90帧。拆一下电竞模式。有效果吗？有，120了。你的8 Gen 5居然没有问题？哎，我也90了啊。好吧，那你们就差不多呗。我也开游戏模式吧。你干屏的81，我觉得还可以啊。确实，真的。那你开吧。OK， 结束了。哦。第一把王者荣耀5我打完了，我的 Turbo 5 Max 是7分钟左右降亮度，9分钟左右锁90。开了狂暴模式之后，回到了120，直到结束，网络没有任何问题。亮度。小亮不说了呀。你激动什么？激动什么东西啊？
我的真我 Neo 8呢是游戏马上结束的时候锁到了90帧，但20分钟啊，还行。对，然后但网络没有任何问题，亮度其实也还可以，我没有见降亮度。我的一加就比 Neo 8稍微差一点点了，是一点点。嘴都软了。接近19分钟的时候锁了90帧，插了新的模式回去了，最后亮度也可以手动拉到最高啊。然后跟大家说一下，我刚刚摸了一下他们3个手机，看他们现在都没有带壳了啊？为什么呢？中间的这一台 Turbo 5 Max 就是最烫的，它那个上边框就握3秒就不行了。然后呢，其次是这个一加 S6啊，它比 Turbo 5 Max 稍微凉快一点点，大概可以握个6-7秒钟啊。最凉快的，对，你是最凉快的，但是你表现好像是最好的。第2把呢，我们把游戏相关的负载都拉到最高啊，朋友们。这一段是中间的太极硬要我拍的。拉呀提高。第2把呢，这个 Neo 8跟 A46都是一样的这个性能配置，显示里面超级 HDR 跟高分辨率，然后操控设置里面都是拉的最满了，包括下面这个高频响应打开了。Turbo Max 只有这个显示增强里面有一个这个游戏 HDR， 然后就是触控响应全部拉满。我们3台手机不是都打开画面显示的一些调优的选项吗？发现这个红米的好难唱啊，就好太糊了，就是那种饱和度太溢出了。再不开狂暴模式，我就要开始狂暴了，一进去就锁90啊，87帧我刚看到了。狂暴模式，120了。你还要忍受这个？哎呀，你这个画面真的，真的好难看啊！我的天哪！我们在检查对方烫不烫，然后发现好像吉更烫一点啊，摸一下他烫不烫？你先试试我烫不烫，好吧？12分半呀，我这个 Neo 8锁到90帧了，但是游戏结束了也。你们呢？你们锁了吗？我一直狂暴模式啊，我锁啥？对，你早就锁了。一加没锁呀，表现非常好啊。一样的负载，你都掀了，你都掀了。刚掉帧就已经结束了呀。打完2把王者了，看看电量吧。我这个 Neo 8还有93的电，红米还有95的电，一加还有92的电，高温预警啊。今天橙色高温预警，朋友们，现在体感已经差不多40了啊，感觉我要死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在这里看他们信号表现怎么样吧。已经在微信里面录了1分钟的微信视频了，并且3台手机都已经开幕过自动亮度，就是这么个情况啊，都比较暗啊。来吧，3、2、1，发送。只有右边的一加 S6不用导出，但是发的也不是很快啊。好，它已经发完了。好的，左边的真我 Neo 8已经要开始发送了。好，真我 Neo 8发送的是比一加 S6是要快一点的。它现在亮度也高一点啊。OK， 最后是红米 Turbo 5 Max 它发送的是最快的，但是它导出的非常慢啊。再来下载一个 1.6G 左右的游戏安装包，来吧，3、2、1点。我们来看一下速度，这个一加很慢啊，其他2台手机都有20兆左右啊。谁说那个绿厂就是什么叫什么限速的？这个真我不是很快吗？前2次我们去体会的时候，不也是它很快吗？这个没有说锁啊，不成立啊，这个不成立啊。应该是 Neo 8要下完了呀。不好说啊，Neo 8领先快一点点。红米也下完了，一加这边开始提速了，它现在20多兆了，它就是被抢完了嘛，它抢不过嘛。现在我们用电信卡打电话，联动卡来刷抖音啊。我们先来慢刷啊，你就只要你刷，不要你点赞。有一点点吧，稍微啊。好，来吧，那就加速。稍微加到一点速之后，这个都已经会有点卡了，朋友们。然后真我 Neo 8，我觉得它刷上去的时候是没有120帧的啊。对，确实是没有高刷的。现在最快吧？最快吧，猛刷，其实都不太行了。Neo 8这个卡了好久啊。就黑的也多，我中间这个 Turbo Max 也多啊。都大差不差。都不行的。现在我们用联通卡打电话，电信卡来刷抖音啊，先来慢刷。这2台好像都有点啊，这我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它虽然是个图文，但是，感觉有点小问题啊，它刷不出来。再快一点点。再快一点点。红米还行，一加已经黑了2个了。红米感觉电信比联通会好一点，那我们再最快吧。红米就是加载的比较久一点，但是感觉你们2个都有那种黑的耶，感觉电信是会比联通稍微好一点。在真我这儿就是略好一点点。家人们开到了啊！先来看一下起点的位置，只有这个一加 S6是比较对一点的，我们还没有到那个主路上去的，你们2个全都已经到这个主路上去了。这是高德地图的步行导航啊。OK， 我们就去中午他吃饭的那个地方啊。这段路一般都不会出现什么问题啊，那我们就把高德地图挂在后台小超模式，我们就手机刷美团了。然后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因为这个人老是不带伞，搞得我们
其他打伞的人呢，就要把手机放在伞外面啊。这要牺牲我的一只手。朋友们，我们大概走了2分钟、3分钟。现在这3台手机刷美团啊，开始有点夸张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 Turbo 5 Max 已经60帧了，并且它屏幕非常的暗，自动亮度已经调过了。一加 A16 这个自动亮度还是比较亮的，真我 Neo 8的自动亮度也是比较高的。但是其他2台绿厂已经是90帧了啊，但是你呢不仅暗，而且还是60帧。我续航长，你续航长有什么用我电池？大，请问它续航长是怎么出来的？偷出来的。看不到，你还续航长。我不管，就是长，我续航长。又走了大概1分钟，朋友们，这个真我 Neo 8已经60帧了，然后这个一加 A16现在还是90帧啊，但它屏幕也比较暗了。现在屏幕最亮的其实是这一台真我 Neo 8了。我们刚刚到了一个阴的地方了，现在这个真我不对，这个一加它也锁60了，并且它刚刚屏幕非常的暗啊。来，现在来在这个阴的地方速刷吧，3台手机全都是60帧了，刷起来都是会有加载啊。这个真我感觉尤其卡一点，朋友们，真的。白的刚才。对，白的。其他2台还好吧？朋友们，我们刚刚在太阳底下大概走了10分钟了啊。然后呢，朋友们，真我们已经把它的增大亮度范围打开了，并且开了高能户外模式，添加了美团、微信和高德地图啊。现在它的亮度表现是这样的，已经是极限了啊。是。然后红米能开的也都开了，然后它现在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了，就大家看一下，非常明显。最夸张的是一加，它开了高能户外模式，也是添加那3个应用。你能看得到吗？真看不到了。上面有东西吗？真的看不到了啊！但是我要说一句啊，朋友们，这个 Neo 8的屏幕好烫啊！哎，但是你现在我感觉也亮度没有刚刚高了，那降了一点了。哎，你再拉一下那个亮度，哎，它还可以拉上去，看到没？显示了1号电高。对，还是可以拉上去的啊，但它会自己偷偷降。这个一加 A16已经拉到最高了，什么都开了，没用了。已经刷完15分钟美团了呀，结果刚刚突然有一位小伙伴出现了个问题，怎么回事？说吧。这个红米的网怎么掉4G 了呀？对啊，它现在联通主卡已经是4G 了，感觉热疯了已经。热的连基带都不想上班了。然后现在导航让我们往那边走，我们不听话，依旧往前走。听你的，对吧？听你的。我这把什么都没说啊。往前走了这有20米吧。我的真我 Neo 8实时位置对了，但是没有规划线的路线。而且你屏幕好亮啊！哎呀，高能户外模式非常的高能、啊确实强啊，这个。来吧，你这个就看不清了已经。红米这个实时位置也没有变动啊，一加像死了一样，什么都不变。就跟你一样呗。啊，我的位置对了，位置对了啊，位置刚对啊。往前又走了30米吧，然后我的 Neo 8规划了往回的路线了。哇，你这个屏幕看着真舒服。然后与此同时，这个一加 A16也规划了往回的路线了。但是还有一位红米啊，他现在是实时位置对了，但是没有规划路线。那怎么办呢？你这啥都不行呐！又走了这个10来米，红米也规划了往回的路线。没有走10来米，走5米，走了个5、6米嘛，红米规划了往回的路线。终于归了。这个积极话音刚落啊，我们3台手机全部规划新路线了，都是往前的呀。刚过马路啊，然后看了一眼 Neo 8的实时位置是正确的了。因为其实导航是要往那头走的啊。对，我们还是过来了。哎，你们也对了呀。那你没有什么优势啊，其实。哎，那你刚刚不是比我晚一拍吧？应该是。就是刚刚拍摄过程中实时位置才对的。这个路口往过来走了，这能有50米了吧？然后呢，这个 Neo 8跟一加都是规划了往回的路线了，然后依旧有一个死鬼没有说话呀，是谁呀？依旧红米啊，依旧亮度暗啊，依旧不规划。又走了这有10来20米吧。一加跟真我也是规划了往前的路线，但真我略慢一点点啊。现在感觉一加的亮度在这个阴的地方也稍微回来一点了啊。我们已经拐到一条新路上面了，现在3个手机的实时位置都是对的。补充一下，在刚刚那条路上，红米在学校门口，也就是刚刚那条路走了一半的时候才规划往前的路线啊，比另外2个手机都要慢了2拍。好了，我们又到一个路口了。我刚刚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在学校门口的之前，红米一直是4G 的网络。哎，我要说一下，不是我们什么欠费了什么的，就是它那张卡自己变成4G 了，然后呢，它自己又跳回到5G 了。在跳回5G 之前，它的定位一直很差，规划路线也慢。但是跳到5G 之后，它的定位肉眼可见的变好了。确实，刚刚这一段路，一加和真我一直定位在反复横跳，但是红米的定位是没有动的。你看他们现在这2台也在这个规划路线上了，然后红米就一直稳定在这个我们真实在的位置啊。感觉。然后3台手机在这已经待了一会儿了，都是没有虚空行走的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过了这个马路了呀，看3台手机的实时位置吧。只有中间的红米是对的，朋友们。但是红米停下来之后又回去了。它又回来了。那行吧，都上去调理吧。走吧。哎，你现在一加怎么亮度也回来了？哇，好亮哦！那肯定啊，这高能户外模式呢还。
3台手机现在都是实时位置对了呀，经过调理之后还是非常的有效、啊。看一下，你没对，但是他又回去了，他又回去了，反复横跳啊！你也回去了，哎，你一加对了啊，一加对了啊，一加调理是有用的，稳了稳了，不是稳了吗你？只稳了几秒钟，哎，又稳了，让多拍拍，多一拍就好了，一拍就好了，稳不了一点啊。啊 ，OK。真我就是实时位置还是在规划路线上面啊。这个吉，看你爹呢，这个胸前是个爱心的形状啊，吉胸肉非常的好吃啊，是吧？导航了46分钟啊，朋友们，先来说一下这个表现吧。2台绿厂呢表现差不多，但是真我会好一些啊。真我的这个亮度也很高，然后呢，它的实时位置也是比较准的，然后路线规划也在前半段的时候是最快的，这实时位置后半段其实它都差不多了呀。真我的这个温度啊，其实真的是3台手机中最烫的呀。我们中间是摸了一下的，真我的这个屏幕非常烫，包括整个机身都是比较烫的，但是你至少保住了体验。对，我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调度了。我是真不敢摸屏幕啊，真的好烫，然后后面一直在烫我的掌心啊，掌中宝要熟了感觉。长中宝，你是鸡是吧？红米的表现啊，前半段真的挺拉的，实时位置和路线规划都比另外2台要慢好几拍。经过学校之后，他自己跳回了5G，感觉是不是有什么辅助定位的功能开了？就感觉变好了。对，它的定位水平就跟另外2台基本上持平了。美团2-3分钟就开始锁帧了，然后后面亮度也非常的暗。我们导航期间是刷了15分钟美团，有一阵这一加亮度是真的非常暗，后面表现就还可以了吧。现在一加还有80的电。红米还有86的电，我操，你才有86啊！真我也是80啊。现在是中午的12点24分啊。今天我们已经使用了1小时41分钟的手机了，然后3台手机的这个时间都是没有记录桌面的，我们最后会加上个10来分钟的桌面时间。接下来就要去思考最喜欢的食堂了，吃饭了。反正跟我们2个没关系。好什么呀？已经进到这个信号很差的厕所了，今天只有我们3个非常享受啊。只有中间的红米它没有环境测自适应，所以看得蓝一点。2个绿厂都有，就表现还可以吧。现在我们用联通卡打个电话，3、2、1点。哎，红米和只有左边的一加没有打通。不，这是真我。只有左边的真我现在还没通，已经落后10秒了。真我信号都没了。3、2、1点。真我抓不住这个机会啊！信号没了呀。这样吧自己挂了。我们现在就到微信里面来发送一个表情啊。点。哎，一加先发出来了，红米发出来了。真我。真我都没有信号了呀。好，现在我们进入到微博里面来了，红米和一加已经刷新出来新的内容了，真我没有动静啊。那红米和一加再刷新一下试试吧，都有图片了。3、2、1送。哦，一加超出来一点。真我没信号了。哎，但是一加快一点，它没有图片，红米有图片。那再来一遍。3、2、1送。现在红米稍快一点点，但是红米图片加载确实会快一些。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抖音里面来了，3台手机现在都没有刷出新的内容。等待一下看看，都是显示网络不稳定。好，我们现在切换到电信卡了，现在打个电话。3、2、1点。是谁？一加。最先是真我，然后是一加，最后是红米了。只慢一点点，也还好。我们现在在微信里面发送3个表情啊。点。真我稍快一点点吧。对，上2台差不多。现在我们进入到微博里面来了呀，只有右边的一加刷新会稍微慢一点。现在3台应该是都刷出新的了，我们同时刷新一下吧。3、2、1送。一加最快，然后是红米，真我和1位。出来了，那我们再刷新一次试试吧。这是真我最慢，3、2、1送。现在就是一加好像会稍慢一点点。我们现在进入到抖音里面了，只有左边的真我说出来新的内容，但这个图片也不能完全加载出来，再往下刷下看看，勉强能看到东西的，但是另外2台什么都没有啊。一加现在也出来了，感觉是不如真我的，我们都点一下评论区看一下吧。也就这样吧，感觉还是很勉强。哎呀，里面真的太臭太热了，我们出来总结一下吧。这个联通呢，就是红米跟一加比较好，但是红米会略好一点点，这个真我就是比较拉了。那电信呢，是真我反超了，然后呢，红米比一加还是好一点的，一加是最烂的了。到地下车库来扫一下这个墙上的微信二维码，1米，3台手机全都是4G 网。
哎，中间这个红米好像稍慢一点点啊。现在你那个二维码大概有4到5米，来吧。哎，其实右边的一加还在努力放大哎，它能扫出来吗？好像已经很久没有在这里扫出来的机器了。来吧，走吧。红米纹丝不动，2台滤场已经都放大了。好，真我已经扫出来了。哦，一加扫出来了，红米可以吗？啊，哦，到这里才扫出来，那就要差一点了。很暗的地方1米，来吧。哦，右边的那台一加是进去的最快的。很暗的地方3米，来吧。哦，最右边的一加就没反应了。哎，中间的红米怎么进去的这么慢啊？你扫不出来啊？哎，它要亮一点才行。一加不行，知道吗？一加。饭前还是要打把金铲铲的。你们刚刚不是吃过了吗？谁吃了？你们啊？没吃啊。我没吃啊。一加最高可以开165加至真，但其他2台只有120加至真，所以你就开120加至真，反正你165也稳不住，你是插针的。还没等到位置，朋友们，打了应该3分钟吧。这个红米呢，现在60多点啊，帧数。均衡模式，你开直接狂爆吧，你120帧锁个60几。一加这里是90 ，OK 吧？你也开一下吧，干脆你也开一下吧。啊，真我也是90帧，来吧，开吧，GT。红米开完狂暴之后110几，快120的样子啊，还差不多可以稳在120吧。OK， 回来了，都回来了，就开了这个狂暴模式，大概3分钟。这个红米啊，就又90多帧了，就拉不上去了，你把壳摘了吧，好吧。这个一加呢还是可以稳住的120啊，没有问题。然后真我也只有90帧了呀，那你也把壳摘了吧？怎么说啊？你想被站着直说好吧？那不得不烫了好吗？朋友们，还好他现在一个人坐在这边，你知道吗？他这个红米现在是最烫的，他比真我还要烫。你们2个怎么都烫他？两人坏手，吉吉也想背。朋友们，我们还是没有等到位置啊。然后现在这个红米啊，大概就90到100，然后它已经握不住了，并且它亮度自己是掉了啊。你看，你拉一下。是没有用的，看到没？你看我这个握的姿势，你就知道它有多烫了。你们2个可以把亮度稍微调低一点了。左边的红米跟右边的真我们刚刚又摸了一下，现在红米呢，它是整个机器都比较烫啊，但是这个真我呢是上半部分会比较烫一点，下半部分还好，但2个机器都挺烫的。我们还没有等到位置啊，这个真我呢已经锁60了，朋友们，开了 GT 模式。真的非常烫了，一加终于90啦，朋友们，看一下烫不烫？来吧，我来摸。哦，也挺烫的。你下面会好一点，但上面哇，挺烫的。哇，你这个上面，我的天哪，差不多3台手机都差不多了，上面至少都很烫了。喊我吃饭了。这个室内非常凉快啊！现在我的帧率回来了呀，现在是90帧了，看一眼。OK， 是又稳住90了。红米这个帧率啊，稍微有点波动，可能90会到100之间跳的，现在的稳在90了，刚刚是有到100的。你就是90呗？一加都一直90了。OK。我以为进室内这个帧率表现会稳定啊，结果刚刚掉到60了。但是由于这个某人点菜啊，然后又回到90了。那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跟我点菜有什么关系啊？因为你没有拍到刚刚那个60帧。他刚刚就降了一下呗。对，是的。OK。刚刚在镜头没有拍到的时候啊，这个红米心电图了好久啊，一直是80帧左右在波动啊，锁了大概有1分钟的60，现在又锁到80了，80出头。又回去了一点了，但是真我呢早就到60了啊。对，然后大家看我这个手势就知道这个非常的烫，真的很难拿，好吧？养了什么东西啊？我都快到120了。哎呦，100几嘞。还80也配上桌。这把游戏打了34分钟，我对一加的表现是非常满意啊。他开了性能模式之后，最低在90帧，甚至游戏快结束的时候还有点想回到120的趋势啊。能够稳在大概100几帧的样子。但是发热也是有那么热的嘛，毕竟帧率那么高。谁不热呢？红米这个表现啊，开局2分钟就开始锁帧了，开了狂暴模式之后也就坚持了3分钟，最后10分钟左右的时候还出现了70多帧到60帧之间波动啊。这我的表现同样惨不忍睹啊！开局几分钟呢，也是从120锁到了90。没有啊，一加没有惨不忍睹啊。开完这题模式之后呢，也是没过多久又是锁到了90，然后60、90、60、90来回横跳，一直69啊。
没要说是吧？真我还有66的店，喂，一加也是66。红米还有75的店啊！现在已经用2小时32分钟手机了，接下来就猜上棋之后给大师拍点照啊！非常熟悉他们的拍照了吧？都是默认的啊，没什么东西可调。来吧，感觉真我在有的地方会过曝啊。一加这边整体的曝光感觉就好一点啊。红米的这个颜色我不是很喜欢，因为感觉有点偏冷。2倍拍全部的菜啊，红米这个是确实偏冷一点了，感觉颜色是有点难看的。但就这个价格了，也就这样了。一加拍出来还是显得比较有食欲的，虽然说有点假假的吧，你会觉得这个菜好吃一点。真我有长焦，但是我们还是用2倍，因为其他2台没有。哦，真我这个就更假了。食欲的话，我觉得可能因为过假了，所以我感觉就一般般了。长焦微距什么就不是了吧？结束，只有这一台有嘛，对吧？大家都看过了。吃饭期间呢，我们依旧是看 B 站的1080P 原画直播。来看一下亮度，已经调差不多了是吧？好嘞，那就开始吃饭吧。开吃。你今天怎么说啊？今天跟大家一样正常吃饭啊。又正常吃啦？ 30分钟直播看完了，大师加3去了，我们再放个20分钟的 B 站4K60视频等一下他。没吃饱啊，有些人。有人吃好小零食了，我们也看完20分钟视频了，现在打微信视频通话了。真的恶心你这个人啊，硬要黑我一下。这个微信视频通话呢，是中间的红米，它的前置是比较的广的呀，而且是显得比较白的。哎，你现在为什么亮度这么高啊？它温度低了嘛？感觉效果大差不差吧，就是有一点颜色上的不太一样啊，其他的都没有很大的区别。后置镜头的话，就是红米会稍微近一点了，其他2个就差不多吧，细节上也没有很大的区别啊。感觉红米的会稍微糊一点点，其他的都还好啊。行吧，我们就打10分钟。跟大家解说一下我们现在干嘛。我们的微信视频通话已经打完了，这个人在低头干嘛呢？他把大麦给他下回来了，是准备干嘛呢？抢王力宏的票。上次不是抢过了，不是没抢到吗？哇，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！我真服了呀。OK， 朋友们，现在准备来录像拍照了。38度的气温，体感已经是43度了，真的非常的热啊。3台手机的主摄全都可以 4K 60帧，随便录一下。为什么我们还要再拍照呢？我们想看一下他们在这种天气下啊，到底能够撑多久，知道吧？来开始拍吧，他们2个已经站那了，身上都是非常多的汗啊。然后我们的吉吉已经非常的热了。现在3台手机的屏幕都也还亮吧，只有中间的红米要稍微暗一点。我现在慢慢的走过去了，效果大家就自己看，因为毕竟这3台都拍过了。啊，你这个衣服比较不显汗嘛，对吧？然后他那个衣服就很显汗了。现在开始转了啊！大家看他这个背上，我的天哪，已经湿透了，已经变成紫薯王了，你知道吗？太夸张了啊！3台手机现在我转完1圈了，亮度还是差不多啊。现在就离远一点，向他们跑过去吧。我们是实在不敢站在太阳下面啊。来吧，开跑。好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而且我从他们的界面上来看的话，只有这个真我是可以长焦切到4K 60帧的。现在开始转圈。好的，右边的1加已经开始取景器掉帧了呀。好的，这是跑动的啊。哎，2台绿厂都掉帧了，朋友们，看到没？哦，很明显的取景框掉帧，而且他们屏幕是亮一点的，所以就看着更明显了。但是红米目前还是没有掉帧的，不知道他们录出来视频有没有掉帧啊？我现在晃一晃，大家从这个视频里面看一下，我现在录了1分25秒的样子啊。OK， 就这样吧，1分30秒就停了。前置还是要录1分钟啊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录了1分半之后的这个屏幕亮度，好像是左边的真我比较高啊，它是把那个什么增大亮度范围是开着的，只有右边的1加是 1080P 30帧啊，老生常谈了，好吧？其他2台最高都是 1080P 60帧。我是他带嘞，太热了，我的娘嘞！现在这个还是中间的红米是60帧啊，左右两边都是很卡的。然后效果上的话，我可能会比较喜欢左边这台，我左边这台真我偏白一点，然后中间这个红米有点显黑了。然后呢，这个1加就是看不太出来了已经。对对对。我们到太阳底下走一下吧。哎呀，我操！你不要推我呀！不要推我呀！我先跑一下，好吧？快点转！哎，好了。但是要录1分钟啊！现在真的巨晒，朋友们。我受不了了。来，我们对着太阳，感谢一下。你真是好人呐！天哪！快走！受不了了！快到这个阴凉处。哎，好热。
怎么还没有到1分钟啊？极其的漫长。大家感觉小白这个真我的掉帧更严重了，而且它后面让它曝光啊，对曝光也很感觉不太行。中间这个红米其实曝光也有点那啥了。好的，3台手机，我们在这个太阳底下，不是在这个阴影底下来录一下，不是来拍一下那个前置的照片啊，不拍人像了，已经神志不清了，朋友们。热傻了啊！这个红米是自动缩到0.8倍了，所以它现在感觉是会广一点的。然后其他的都是自动的，什么美颜那些东西啊，来吧，太阳底下来一张，太阳下就不去了来吧，来一张吧，快点来啊！你先站好，我再过去。快点！这个表情，快直接拍。朋友们，别说了，拍太阳底下再来一张，3、2、1，快走，快跑！接下来就还是拍一下照片啊，人像不拍了。太热了啊！屏幕亮度，哎，其实真我到这个阴的地方也比较暗一点了，感觉一加会亮一点啊。啊，超广角线开始了，你又到后面来吹我了呀？慢慢往下吹，你太变态了，你这个纯给。大家就随便看一下效果，我不多说了。我反正是不太喜欢红米，因为感觉它蓝蓝的、暗暗的。再来个2倍裁切，来真我的就感觉这个饱和度有点高了啊，一加会稍微好一点，红米就还是有点偏蓝。我从这个取景器上看是这样子的，怎么办？真我有长焦怎么办？统一到5倍吧，要不然。啊，统一到5倍吧，不欺负人，好吧 ？Holy shit， 朋友们，这太热了，有硬件还是会好一些的，很明显的清晰度已经有差别了呀。你是要把那个电风扇吃了吗？那电风扇不是棒棒糖啊！你要干什么？干嘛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没干。你怎么就脱了？你怎么也脱了？哦，热呀！保护男人隐私。现在拍照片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这边现场有2个裸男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是谁就不知道了。我感觉那个路人看我们会觉得很奇怪，这边有2个裸男，我靠！我把这几个手机都放在太阳下面了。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，你看真我这边就已经比较暗了，红米现在还比这个真我亮一点了。我看一下啊，我根本看不清啊！我的天哪！哦，他自己拉得很低。哇！哦，可以拉上去。哇，真我好爽，好爽。可以拉上去的，可以拉上去的，我都拉到最高吧。啊，这红米已经是最高了。再看一下一加也没拉到最高。哦，一加也很亮。3台手机我现在全在太阳底下拉到最高了，只有中间的红米是比较暗的，大家看到了吧 ？OK 吧？但是这个取景框真的都挺卡的了。那我就随便在这里拍点风景啦。拍照有硬件肯定是会好一点的，大家就多看看吧。我人就不站在太阳底下去了，有点太热了。3.5倍，其他2台没有长焦的就来个3倍吧。晒在太阳底下这个。屏幕真的都好烫啊！我手贴在上面划这个变焦波轮的时候都感觉好烫啊 ！Holy shit， 手晒在外面地方真的好热，可以了，不搞了。这个裸男没有裸男，你没有证据。你是裸男，我刚拍到了。你没有证据。我哪里没有证据？现在我准备拍一下那边啊，拍到10倍吧。那10倍毫无疑问就是这个真我赢了嘛，对不对？你把衣服都脱了，你还发出这种动静干嘛呀你？我真服了呀！有人还在偷拍，真不要脸！谁在偷拍？偷拍你呀？谁叫你要脱啊？脱怎么了？我有脱衣自由。你有穿衣自由，也有不穿衣自由是吧？但那个人把裤子拉上去了，快点看，快点拍！这也太热了吧！我觉得这怎么说呢，还是散热比较重要，好吧？红米最高就是10倍了。但一加这边是20倍啊，真我就不说了，真我这边有长焦的，真我的10倍好清楚，哇哦！红米的这个在取景框上看，已经全都是马赛克了，一加稍微好一点点吧，好不到哪去啊，还是拍椰子，1倍2倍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太热了，哇，好晒好晒，速度不解说，大家自己看照片啊，1倍和2倍，其他2台反正没有长焦。解析力肯定是不如真我的。大家看啊，现在这是3台手机拍完照、录完像之后的屏幕亮度都拉到最高的情况了。啊，中间的这个红米就是非常暗的了，看不清，感觉要把我反射出来了。大家看一下它的大长腿跟白袜吧，好吧。好的。朋友们，我们刚刚退出来了，3台手机的桌面全都已经掉帧了。又过了大概1分钟啊，红米的这个帧率已经回来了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它是比较流畅的。对。一加是卡的要死。啊，真我也是卡的，没好到哪去。但是他们2个亮嘛。然后这个人看到我们要拍，已经把衣服穿起来了。你怎么不穿呢？啊？你怎么不穿？什么？我没脱呀。你没脱？很享受是吧？很享受是吧？我没脱呀。让我摸摸你。喜欢露。干嘛把我衣服脱了？我把你衣服脱了。脱我衣服？我脱你衣服啊？变态！谁变态啊？这个变态脱我衣服。那他刚刚拿你那个小风扇吹裆，怎么说呢？我没看见。他真吹了。再吹着。那还能要啊？200块钱卖你。现在真我还有53的电，红米还有64，
一加还有54的电。今天已经用了3小时53分钟手机了。现在是下午的3点20分啊。我们一会儿呢要坐地铁前往南门口啊，中间刷30分钟信息流，好吧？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传奇耐晒王的抖音啊，传奇耐晒王，反光看不到你屏幕好暗啊，看到了。刷了10分钟抖音了，现在换小红书了，上面都提示找本预警。哎，提示1天了，朋友们。你等下又要抢票了呀！我要把我的手机交接出去了，给你了。你干嘛要抢票啊？熟悉的地点，熟悉的活，熟悉的2台手机，好吧？享双倍的快乐啊！怎么什么都没干？这玩意儿是不是锁针了？哎，对哦，你怎么60了？啊？哦，你查一下，你看一下，你是不是软件里面？你桌面，哎，桌面是流畅的，这2台绿场都是 OK 的呀。哎，真我真的挺亮的，这感觉蛮亮的。小红书高刷是开着的呀，这怎么回事呢？哦，好了，又好了，恢复了，因为我们进来了，到凉快的地方了。真的凉快吗？那你去外面呗，看抢不抢得到来？怎么说？抢礼拜几的？礼拜6的。同一时间，同一地点。又被炖了。怎么说？有没有啊？我觉得没戏。他这边干嘛呢？他旁边怎么有一个哪里来的啊？你看到了吗？我没看到他旁边有人吗？他旁边有人啊？有人吗？有人啊！啊！你看什么意思啊？啊！怎么突如其来啊？抢到了吗？搁这说呢。看我的表情就今天知道抢没抢到了。我们今天为了庆祝这个人再一次没有抢到王力宏演唱会的票，所以我们决定多刷10分钟的微博。所有人感受什么？哎，我的天哪！感受。你想不到了就已经放弃了，已经开始玩变态的是吧？感受。地铁上一共刷了40分钟信息流啊，因为最后时间还是有点多了呀，所以又刷了10分钟的微博。现在真我998还有48的电。我有一个问题，我们现在这里没有太阳晒，你为什么要打伞？一会儿不想撑了，就是方便一点。一加 S6还有49的电，为什么还都有一半了呀？很耐用啊，说明耐用有多耐用啊？红米 Turbo 5 Max 还有59的电啊！现在是下午的4点05分，我们已经用了4小时32分钟的手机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用百度地图步行轨迹窜一下南门口的巷子呀，看看谁更屌一点啊！走吧。Hello 啊 ，Hello 啊，你是谁？你是幸运儿吗？啊，幸运儿，哎，幸运儿，你是不是幸运儿啊？拍他干嘛呢？你今天也不是幸运儿呀？走了12分钟到目的地了，先看一下现在手机的起点，不是你都笑了呗？中间这是什么东西呀？你这个也不是很好，好吧？我比他好啊。你 S6啊，到地铁站的是不对的，然后这个就更夸张了，好吧？这个红米啊，最准的就是这个真我Neo 8。哎，好可惜哦，这个手机怎么现在没了呢？接下来进巷子这一段路呢，真我Neo 8几乎全在路上，非常夸张。然后呢，红米是有点出去了，一加也有点出去了啊。回头路的话就是一加比较好一点啊，一加它这里就跟我们实际的情况是比较接近的，其他2台呢都有点交错了，但情况上红米还是要差一点的。从回头路出来这段路呢，一加和真我的表现都还行啊，红米稍微出去了一点点。接下来这段路呢，就一加表现会比较好一点啊，它会比较接近我们的路。其他2台呢，真我就中间为什么拐了一下我不懂，好吧。然后红米这边就是飘出去有点太多了。表附近这一条路的话，还是红米比较差一点，其他2台都还行。啊，真我也不要在路上，一加也不要在路上。接下来那个小巷子里面，真我呢就有一个莫名其妙的拐弯，不太行。红米呢就是拐弯弯折不是特别的明显。然后呢，一加这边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好一点的。2栋楼之间呢也是真我比较准啊，它有点靠上，但是还是在2栋楼之间的。红米就到楼上去了，一加也到楼上去了。这是文庙屏相3台手机的前半截也没好到哪去啊，都是不同程度的往下偏。后半截的话，其实也都差不太多，但是感觉真我会稍偏下一点点，其他2台都还行啊。最后的主坛阶就是右边的一加是表现最好的了，全程基本都贴在路上。真我和红米2台最后一点就偏出去了，但是整体的表现上，我觉得真我是比较好的，很多时候都是比较准的。然后红米呢就是最差的了，一加呢比较接近真我吧，还可以。现在一加还有46的电，红米还有56的电，真我还有45的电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打车去往后湖，然后途中用高的地图车载导航，看他们在这个导航中的表现吧。已经上车了啊，3台手机全都有车道级导航，但是这个车道呢
好像是这个中间的红米不是很准呢。我们现在正在右转，准备进入到隧道了。我们选择的是左边这个车道，看一下。完了，哎，红米对了，竟然。哎，都对了。你刚觉得谁完了？刚刚红米本来在右边，结果 OK 纠正过来了。是在左边啊，没问题。右边这个一加车速是不是有点问题呀、感觉它好像不怎么动了。36跟其他差20的车速。它跟其他两台已经差了有200-300米了。9变到个位数了，刚刚一加车速。今天隧道还是比较顺畅的，我们已经进入到这个弧线了，刚进啊，其他两台差不多，中间红米感觉是比较准的，右边的一加还在那条直路上呢。我们马上要进入到岔路口了，我们即将要进入到那个岔路口了，朋友们啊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中间的红米好准，红米挺准的，哇，红米进来了非常的准，红米在等待纠错，等待，OK 进来 OK，了，算是非常准了，真我也还行，真我偏慢一对，点，稍微是滞后了啊，稍微闪现了一下，然后再选择路口，过来了，一加刚要进，冲刺还没进 ，OK 进了，刚进，啊，卡在路口。还卡在路口，合一位，它卡在那了。闪现了，究极闪现 ，OK。等一下，左边的真我的进程是不是有点快呀？对，它又快了。红米还是比较准的，那就是很明显的红米是大于真我，然后大于一加的嘛。导完了呀，我们来看一下三台水的电量吧。它导了14分钟啊。现在真我还有42的电，红米还有54的电，一加还有43的电。接下来我们用支付宝扫一下共享单车的二维码吧。来吧。哦，都挺快的，都挺快的，已经神志不清了，怎么办呢？店门口的支付宝码来吧。走起。啊，也差不多。我们已经到这个信号比较抽象的树叶长尾草里面来了。我们现在拍了1分钟的微信视频，现在准备发送一下，已经非常的没有神志了啊，神志不清了，来吧，快点点。又是右边的不是真我一加，他又发完了，他没有导出哦，我的天哪！其他两台还在导出呢。感觉又是真我快一点啊，跟早上的比较类似了。OK， 真我。好，发完了。红米。好，发的也挺快。接着再下载一个350几兆的这么一个游戏安装包，来吧，点，看要不要重新下载哦，看一下有没有重新下载。哇，真我这么快，真我哇，右边的啊，真我已经下完了，右边的一加下载失败，快点重点重试。你激动个屁呀！我的手机我肯定激动啊。删除重新来吧，他又下载失败了。哎呀，有速度，有速度，很快。好，看一下第2名。哦。好，现在红米是2兆不到，哇，它20兆，重新下载就很快了。我怎么感觉红米就是无论这个5G 还是4G 还是什么，它就这个速度。好 ，OK， 一加下完了，一加其实不是被红米抢了，它上午应该是被真我抢了。红米的速度也就是个2兆多啊，它还显示的是5G 的网络呢。好，开始打王者荣耀10v10了，依旧跟上午的一样，第一把是这么虚弱呢？120帧加最高画质。然后游戏均衡模式，然后性能配置这些都是默认的。第一把王者荣耀10v10，现在9分10来秒，红米 Turbo Max 已经锁90帧了。怎么说呢？我们现在空调房里面呢，狂暴模式启动吧，没有问题。开了狂暴模式了，120了，打了快18分钟了，然后两台绿场都锁到90帧了呀。这是真我呀，那个呢？一加也锁了。OK， 那我们都开游戏模式吧。一加已经回到120了呀，它怎么还显示124呢？刚刚，看一下你。真我也回来了，刚刚121，现在127。啊，121 ，OK， 回来了。那个开了好久了，别理他了。第一把10v10打完了呀，然后两台绿场的表现都是一样的，就是不到18分钟锁了90帧，开完游戏模式之后呢，都回到了120。哎，我就比较牛逼了，我比你少个1，我是9分钟锁了90帧。你很自豪呗。对，第2把王者荣耀10v10这跟上午的第2把一样，拉高一些负载，就拉跟上午一样的，依旧均衡模式开局。你别均衡模式了吧？你直接狂暴好不好？不过我要看一下它进去是不是90。你直接狂暴。好，你我要进去看一下它是不是90。好吧。这人真的是。我们另外两台也均衡吧。均衡。开局不到1分钟，可能就40秒左右吧。然后呢，这个红米跟真我都锁到了90帧呀。你说你们两个为什么要开均衡模式呢？我没有意外，你是怎么回事？那我就是强弩之末了，好吧？电池电量也毕竟比少了。强弩灰飞烟灭了啊！
好，你来回避。好，我们开游戏模式，好吧？开游戏模式。他没问题啊，这个要什么游戏模式啊？均衡模式120。OK，一加很厉害啊。开游戏模式之后会到120了， OK 但是不知道能滚多久啊？你呢？我狂暴120。好的，继续狂暴吧。打了8分钟啊，但是没有掉帧率，但是亮度刚才明显是掉了一档啊。正打着打，突然就下去来了。 OK，别的倒是没有什么问题了。我也没有变化呀，什么模式都没开，120分贝。怎么镜头对着你就不叫了呀？干么的？叫的那么开心。我只能说，这个亚莲开了大气甲之后，这个伤害高的不可估量啊！没想到一个2技能过去都死亡了。哎，我开大，死！哎，我进泉水了！哎，我操！哈哈！推！别推，不推。你不叫他别推吗？狗不听话，不听话就给我打一打。这把游戏打了快12分钟，我的1加没有任何问题。确实强啊！这2台刚刚大家都看过了啊，都是一开始就掉了啊。对，现在挺好的，没有问题。开了游戏模式之后也没有任何问题。你不是后面还掉亮度了吗？哦，后面带亮度了，这个表现是我没有想到，很明显的亮度，哗！打完2把游戏，我的1加还有31的电。真我还有29的电。红米还有43的电啊！今天我们已经用了5小时59分钟的手机了，加上15分钟左右的桌面时间呢，就是6小时15分钟。本来我们的流程也差不多结束了，但是我们决定下个3角洲再周一把。那我们就出去好不好？这里信号不太好。OK。都不想出去了，外面太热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感觉外面下载东西的话，应该手机也可能温度会比较高，尤其是我这比较烫手啊。天哪，我操，我真有点烫，你摸吧。我不摸，你别摸。我们刚刚试了一下，在这里下载速度也还挺快的，可能是放假了，附近都没什么人了吧。那我们就在室内打的，就不出去了，外面太热了。朋友们刚刚不是说在室内打吗？然后他们现在是下游戏，2台绿场都也还快，你也还快吧？我现在更新6G 的这个安装包了呀。对啊，然后这个红米游戏还没下完呢，我刚刚搁这下，他这边下的挺慢的。你出去吹下空调吧，外面可能信号好一点。还有一个更抽象的东西啊，这个图标去哪了？啊，不知道这个图标卡到哪去了啊？而且你出去吧，好吧。而且这个状态蓝的速度的话，刚刚我看红米最高肯定是10几兆，但是我这个真我呢，刚刚最高是飙到62兆了呀，然后还持续了一段时间呢，所以说能下来比较的快啊。我去门口吹。在门口吹空调。不是哥们儿不支持你啊，是你真的是得出去练练了，好吧？你不理老子出去吧。你出去，出去，跪了吧你！终于下完3角洲了，看一下3台手机，120就只能开到高清，就这样了。下面几个小选项也统一了。然后呢？我们只有3个人在这里。啊，包括我在内啊。为什么呢？有一个人去偷吃去了，很烦啊。刚才还放了臭屁，说不是他，就是那个狗东西。真的是狗东西。他放完屁之后，我们说你为什么要偷偷放屁？然后他还不承认。拉完啦。打完13分钟的这个叫啥游戏来着？忘了，谁给我说一下？什么游戏啊？什么游戏你不知道啊？这什么你不知道啊？什么3角洲是吧？哦，对。然后呢，3台手机的帧率跟网络没有任何问题，然后我们稍后出去给大家总结吧。OK， 家人们，总结时间到了。今天一共用了6小时38分钟手机，加上10来分钟桌面时间，就算它6小时50分钟。我的 Turbo 5 Max 还剩36的电，我的真我还有19的电，1加 S6还有22的电。哎呀，那么接下来就开始总结吧。这个 Turbo 5 Max 呢，除了续航啊，你续航怎么出来的？你应该清楚吧？网速下载也不快，步行导航也不好，车载导航稍微好一点。游戏信号好的时候它还是下得快了，也没快多少。游戏表现呢，性能释放好像也不太行啊。确实，你都是最早说的。如果不开狂暴用户模式，你就狂暴了。除了续航也没什么好说的，就是感觉各方面在今天这个夏日非常炎热的环境下表现都是3台手机里面比较差的那个了。就是看各位觉得可以在夏天的户外牺牲这些体验来获得这种续航，看你觉得值不值了。但是它卖的还是挺便宜的，确实。其他方面也没什么好说的。给谁啊？给李啊！哎呀，没想到Neo 8时隔这么久再战一次，还是非常的好啊，这个表现非常优异。如果说你呢，就是续航好，那我就是除了续航都比你好，好吧？那确实。然后他今天呢，
游戏调度其实我觉得是蛮均衡的了，不说有多顶吧，因为我觉得它这个手机呢是一个偏向日常使用上的一个手机了，不是很偏性能的。今天亮度确实是爆亮啊，这个所谓的我没有想到啊，真的，我以为这个到了夏天可能会萎一点，没想到还是跟冬天几乎是一样的一个表现。它比上一次的那些带风扇的机器亮度表现要好太多了。对啊，不知道以为里面偷偷塞小风扇了啊。然后另一个呢，它今天的这个导航表现也是你偷偷塞小风扇了吧？你死定了。另外呢，它今天的导航表现其实也是3代里面比较好的，无论是实时位置以及路线规划，包括步行轨迹，车载导航也比较好了，也不差的。对对对，其实下载一般吧就是各方面的网速也不是特别拉胯。网速这方面处于中间了，主要是什么呢？厕所里面那个联通卡确实是打不出来电话，好像是表现比较一般了啊。然后呢，它这个手机还带个长焦啊，然后这个外观也蛮帅的。然后现在价格上面其实也是有明显的优势的啊。它在这3台手机里面是中间的那个价位啊。对，它是比 Turbo 5 Max 贵，但是比一加好像是要便宜一点的。虽然说这个品牌是可能是最后一舞了啊，但是这个强弩之末还是比某些这个小卡拉咪高到倍儿高哪里去了，好吧？而且它现在售后并进 OPPO 了，大家也可以买啊，还有点货好像。对对对，是的，反正如果大家说想要一个日常使用的手机，然后比较均衡一点吧。对，我觉得这个东西还是非常值得推荐的呀。确实，别的就不多说了，交给下一位选手吧。我觉得一加 A46呢，就是亮度减弱版、性能加强版的 Neo 8啊，以及少了一颗长焦。它今天最突出的就是游戏性能表现，我觉得非常好啊。确实，均衡模式那个10v10负载都拉满了，也没有掉帧啊，不像其他2个一样啊。性能模式的金粘产也没有锁住60帧，也是最晚锁90帧的。反正游戏表现是令我十分满意的。它今天比较差的地方就是它的高德地图的车载导航，拉的实在太多了。Turbo 5好像给它洗一下，它在这方面表现是最好的。还有就是树一少年草那个下载，下载又重新下载了，但是重新下载它速度挺快的，你抢不过Neo 8呀。但是不知道哪一个是下载最慢的。好，好。我觉得这台手机生活体验表现还行吧，它的亮度为什么不能给它最大亮度范围呢？为什么只有真我才有呢？我就不是很理解。但这个高能户外模式，我觉得没什么屌用。哎，它那个感觉还是有点用。那么拍照相关的部分就让给大师继续来说吧。我真的还要说吗？小小的总结一下吧。没有很多好说的呀，各位。我个人会比较喜欢绿厂系的拍照啊，然后真我那就暴打呀。然后你的这个一加就没什么好说的嘛，前置1080P 30嘛 ，OTA 也不行嘛，对吧？这几台手机都拍过照了，就真我比较厉害了。那很明显嘛，从0到1啊，从你到他是不是啊？他们到从他们到你，哎，好，牛逼，反正就这么个情况吧。然后那个微信视频通话的话，没有什么很大的区别啊，都还行。美好的一天又要结束了呀，你觉得今天美好吗？那你继续待呗，今天最高43度的体感。你接着待外面，你还没美好是因为我周围有几个非常可爱的人啊，跟我们在一起出来玩啊，非常的好。然后这个天气比较热，然后我们平常这个散步呀、散心呀、路线轨迹啊，各种东西可能需要这个骑点什么东西出去啊，所以说如果有新的厂家，欢迎联系我们，好吧？真的假的？你在这里安排了一个招商啊？哇，我的天哪！比较喜欢 ride bike 啊，什么各种带电的都可以，好吧？你不要夹带私货，你就是自己想买。也可以是吧？欢迎找我们，好吧？好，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这个主观的打分环节了。我们刚刚已经打过分了，来吧。这个真我的分数呢，今天是83.7分啊。综合了一下，感觉他在冬天的时候可能分数还更高，感觉往90去了。我们几个人不约而同都是给了80分以上的分数啊，非常恐怖，确实。那么评分第2的呢，就是我手上的一加 A46。我觉得它主要的还是价格稍微有点贵，以及户外亮度不是那么积极。但性能好吗？对，主要卖性能好嘛。我们的主观评分是70，还可以，觉得还合理吧。那么最低分就是这台红米 Turbo 5 Max 了，它的最后我们综合给分是65分。其实如果不是因为它的价位和续航给它拉高了很高的分数，其实我觉得它其他的表现是到不了60的。其实今天体验是蛮糟糕的。是的。我突然想到一句话啊，
它续航这么久，体验这么糟糕，能让用户持续狂暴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继续举报他的账号。不是什么玩意儿？你把我当哆啦 A 梦呢？举报我还能出新内容呢？那这么好的话，我们以后不用出来了，好吧？好，好的。喜欢泽别呢，请去他账号下私信，好吧？我爱泽别。然后我不可能剪进去的。好了，你敢剪你也死定了，我跟你说。更多精彩视频，请继续关注离线玩家。好了，我们跟泽别再见哦，拜拜。不要忘记1键3连加关注，拜拜。你也死定了。